今天我们来聊聊最近在中国舆论场引发恐慌的房东税。随着9月中旬的临近，无数中国房东开始紧张。网传9月15日起，房东税将正式开征，出租房屋要缴一笔不小的税金，房租也可能跟着上涨。不少人私下议论，这次国家要对房东们下狠手了吗？然而，就在传言漫天飞舞时，官方媒体和部门纷纷出来辟谣，表示所谓房东税并不是一个新税种，大家别被带节奏，不会突然加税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房东税到底是不是真的？如果真收会有多狠？官方为何急着澄清？我们又该如何看待这场风波背后的真相呢？今天就让我们深入探讨这场租赁市场的大地震，以及幕后那台正在启动的联合收割机。故事很精彩，别走开。事情要从近日中国网络上的一则疯传消息说起。有人声称，住房租赁条例将于9月15日正式实施，同步要对全国房东征收房东税。据传这个房东税税率不低，有人说相当于按房租收入的 9% 到 12% 缴税，房东们的收益要被大幅收割，从此租房也要加税了。一时间，房东税要来了，冲上微博热搜榜，无数房东与租客人心惶惶。房东们为何如此紧张？我们不妨设想一个场景，小李在北京有一套闲置的公寓，每月租金5000元人民币。过去他将房子租给别人，多半不会去主动报备缴税，这5000元减除物业水电，几乎都是他的纯收入。可现在传言一出，小李算了算，如果真要缴所谓房东税，按 10% 的税负计算，他每个月要上交500元，一年下来6000元就没了。这还只是保守估计，有人说税率可能更高，难怪许多房东开始坐立不安，这等于直接减少自己的租金收入。现金流紧张的房东可能房贷都要还不起了。另一方面，广大租客们也跟着心惊，虽说税是向房东收，但租赁市场供求关系摆在那里，房东成本提高，很可能转嫁给租客头上，把税金加进房租里。对本就被高房租压得喘不过气的年轻人来说，未来租房负担会不会更重？许多人担心房东税会不会变成房客税。可以说，这条消息几乎同时踩中了房东和房客两边的神经。网络上更出现了各种传闻细节，有人贴出税率表，称住房租金收入将按 4% 征增值税，按 10% 征个人所得税，外加房产税、附加税等，算下来可能要缴超过1成租金。还有人现身说法，抱怨自己本来租金收益就不高，再被税一砍，几乎不剩多少。种种耸人听闻的说法此起彼伏，越传越玄乎。金九银十原本是租房旺季，却因这场税谣弄得人心惶惶。就在舆论炸锅之际，中国官方媒体和地方政府部门纷纷出面辟谣降温。央视网、人民日报、新华社等接连发文，标题就一句话：房东税要来了。假的。官方的说法是，所谓房东税并不是新增的税种，只是对房屋租赁行为原本涉及的税费的一个通俗统称。换言之，国家并没有突然冒出一个专门税种叫房东税，大家不要误会。那为什么网传9月15日会开征呢？这就涉及住房租赁条例本身的内容。2025年6月27日，中国国务院常务会议通过了这部住房租赁条例，宣布条例将自2025年9月15日起正式施行。这是中国第一部专门规范住房租赁的行政法规。条例针对租房市场的种种乱象，例如虚假房源、随意克扣押金、黑中介、坑人、租客等等，制定了一系列规范。然而，其中第8条和第30条引起了最大关注，也正是谣言的源头。第8条规定，出租人应当按照规定，通过住房租赁管理服务平台等方式，将住房租赁合同向所在地房产管理部门备案。第30条进一步要求，房管部门应当与民政、自然资源、教育、市场监管、金融管理、公安、税务、统计等部门建立信息共享机制。这2条一出，不少敏感的房东立刻联想到，哇，合同要强制备案上交了，还要共享给税务部门，
那不就等于税务局掌握了所有租赁信息，到时候岂不是要全面收税？长期以来，许多私人房东为了逃避税负，都选择不报备租赁合同，处于灰色地带。如今条例强调要备案，要信息共享，大家自然认为官方这是要认真动真格来收税了。一时间，房东税要开征的解读四处传播开来。面对这种解读，官媒和专家们纷纷出来澄清，备案不等于征税。例如，上海易居房地产研究院的一位副院长就解释说，条例要求备案主要目的是规范租赁交易，保护租客权益，方便流动人口办理居住证、积分落户，以及保障合同有迹可循。条例中并没有提及税费内容，无新增税负考量。这位专家明确表示，发布条例前后，相关税收政策保持不变，房东不需要过度担心。广东省住房政策研究中心首席研究员也强调，租房备案其实是为了实现租购同权的前提条件，比如子女教育等公共服务跟租房挂钩，就必须有备案，才能保障租客权益。总之，从条例制定初衷看，重点在规范和赋权租房者，而不是为收税。除了专家发声，多地税务部门也直接发公告辟谣。成都税务局的官方微信公众号专门发文称，房屋租赁涉及的税费政策其实是实施了数十年的老规定，并没有因条例出台而做任何调整，更谈不上新增所谓房东税。条例推行备案信息共享，本质上只是让纳税流程更规范，而不是突然加税。广西财经频道也在微信发文表示，冲上热搜的房东税来了，经不起推敲，提醒大家别被带节奏。那么到底有哪些老规定早就在那里，只不过以前很多人没在意呢？其实，中国对于住房租赁的税收法律早有框架。个人出租住房在法律上属于一种经营行为，按照税法，本来就涉及增值税、个人所得税、房产税以及若干附加税费等。早在20多年前，有关部门就出台过文件，对个人房屋出租给予一些税收优惠，比如个人出租住房的所得税按 10% 税率减征，增值税本来 5%， 对个人出租减半，征收到 1.5%。另外，对个人出租住房按 4% 税率征收房产税，还免征城镇土地使用税和印花税等。看得出来，国家一直是希望降低个人出租的税负，鼓励住房租赁市场发展。到了营改增后，个人租房增值税率正式定为小规模纳税人 3%， 但很多地方进一步给优惠或免征。以成都为例，月租金收入10万元以下免征增值税，超过10万的部分也只按 1.5% 征收，个人所得税则很多地方减按 10% 征收，甚至有些城市采用综合减征办法，把所有税种合在一起，用一个很低的比例收取。官方披露的数据称，目前中国个人出租住房实际执行的税负约为增值税 1.5%、房产税 4%、个人所得税 0.5%、附加税 0.5% 左右。如果按照这些优惠再叠加部分减免政策，综合税率大概仅 2.5% 左右。你没有听错，只要按照规定享受优惠，其实税率并不高，是能免则免，能低则低。因此，官方专家强调，目前的税率对租赁交易影响不大，也无意因征税增加租房成本。总体方向是鼓励租赁而非增加税收。除了低税率外，有的城市还推出诱人的措施，来引导房东主动纳入备案。比如前面提到的成都，其实对于在官方平台签约备案的个人出租，综合税率甚至是 0%， 也就是免税。这等于是说，只要你房东配合把租赁合同报上来备案，我们暂时可以不跟你收1分钱税。听起来是不是很宽厚很良心？总之，官方一系列操作下来，表面上看是成功灭火了，从数字上看，现行政策下房东实际缴的税并不高，有的甚至根本不收。条例本身没有新税种，所以不存在突然加税。备案共享主要为了保障租客权益和规范市场秩序，不应与征税划等号。一些媒体还拿出过往例子来安抚大家。早在2017年左右，北京等地也曾加强过房屋租赁备案和纳税管理，但实际执行中，对于个人房东依然能宽则宽，并没有大张旗鼓收很多税，
房租也没有因此暴涨。因此这次也请大家放心，不会随便增加租房负担。听到这里，你或许会想，既然如此，那网上的恐慌岂不都是虚惊一场？官方都辟谣说没事了，那大家该干嘛干嘛，房东租客可以继续拍手庆贺，虚惊一场了。但故事要是这么简单，我们今天就不用专门来谈了。许多中国网民反而有句戏言，不要轻易相信官方的辟谣，因为每次辟谣之后，往往真相就不远了。这句话在中国互联网几经验证官方否认的东西，过不了多久常常会换个说法成真。那么这次的房东税传闻背后又隐藏着怎样的现实考量呢？我们不妨深入挖掘一番。首先需要搞清的一点是，没有新增税种并不代表没有税。官方反复强调房东税不是新税种，这话本身其实没错。租金收入该缴哪些税，在法律上早就白纸黑字写着。问题在于，过去很多年，这些税对大多数散户房东而言形同虚设。我们可以直白地说，中国绝大多数私人房东几乎没怎么正式交过租赁税。一个最简单的数据，据内地媒体的不完全统计，全国真正有去官方备案租赁合同的房东不到 5%。换句话说， 95% 的房东都处在灰色地带。你不备案，税务机关就难以及时掌握你租房的收入，你自然也不主动申报，那这税就收不上来。一些大城市虽然要求租房要备案，但其实并未强制执行，大批租赁行为都在体系外运行，这就造成一个心照不宣的现实，有法可依却无人遵守。租赁市场多年来实际是一种半地下状态，房东少缴税甚至不缴税成了普遍现象。想想看，这么多年下来，房东们早就习惯了租金入袋等于纯收入的好日子，忽然冒出条例要求统一备案，还要把资料共享给税务，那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税务局终于握到了开刀的刀柄，从技术和管理上具备了全面征税的基础条件。官方话语里不说要加税，因为税本来就应该交，只是以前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现在备案制度一立，等于是把这笔隐形收入正式纳入监管视野。过去你漏交的，今后可能一分都跑不掉。所以很多房东一听到要备案、信息共享，就本能地感到不妙。他们非常清楚，以前自己是在打擦边球，如今政策收紧，大网铺开，就算名义上不新增税种，但实质上等同于开始对以前的漏网之鱼认真征税了。这就是为何即便有专家解释税率很低不影响，房东们还是忧心忡忡。对于一个原本一毛不拔的人来说，哪怕只拔他一根毛，他也会觉得肉疼。从0到哪怕 2.5%， 那也是增加的负担啊。更何况不少房东算账发现，如果严格执行各项税，即使有优惠，总加起来也不止 2.5%。 有人举例，假如一个二房东把多套房子对外合租转租，属于经营行为，增值税按 5%， 个税按 20% 也未必没有，可能一旦被认定为规模经营，税可就不是小数。总之，房东们担心的不是名义上有无新税种，而是政府准备动真格，赶尽杀绝，补征那些原本漏掉的大头税收。其次，官方所描述的低税率、免税鼓励等等美好图景，也许有选择性展现的成分。比如成都宣布在官方平台签约免税，但谁知道这种优惠政策会持续多久？会不会等大部分人上钩了，再悄悄取消免税，开始正常征税呢？又比如，有些地方说个人出租房综合税率只有 2.5%， 但这可能是很多优惠叠加后的结果，实际执行中不同情况未必都能这么低。只要政策稍一调整，那个 2.5% 随时可能变成 5%、8%， 甚至 10%。 以往也有类似例子，先以优惠吸引大家登记，等市场习惯成自然，再逐步恢复正常税负。这种柔性渐进式收割的策略可是中国施政者的拿手好戏。更耐人寻味的是，地方政府的表态，此次房东税传闻出来后，各地反应其实不太一样。有的地方明确表态不会新增税，有的地方则比较低调含糊，比如深圳、南京等大城市，暂时没有看到很高调的辟谣声音。而坊间流传，一些超大型城市可能本就打算更严格的落实租赁税收，
只是现在被全国性谣言一闹，不得不暂缓节奏。欲盖弥彰这4个字，或许可以形容某些地方的态度，嘴上不说，行动上早有准备。毕竟，房屋租赁税收对某些财政紧张的城市来说，真的是块大肥肉。一旦真要抓起来，每年几百上千亿收入不是梦。谈到这里，我们就不得不深挖房东税传闻背后更深层的原因，那就是政府的财政压力。对中国政府，特别是地方政府而言，近年来日子并不好过，急需寻找新的财源。我们经常听到一个词，土地财政，指地方政府靠卖土地使用权给开发商来获取收入。过去20年，中国房地产市场狂飙突进，地价疯涨，地方政府通过卖地赚得盆满钵满，一度土地出让金占到地方财政收入的大头。然而近几年，房地产繁荣不再，需求见顶，房企暴雷，地也卖不动了。2021年前后是一个高峰，据统计，当年全国土地出让收入接近8万亿人民币，但2022年迅速腰斩，似地下滑了约3万亿。2023年延续低迷，全年土地出让金约5.8万亿，又比上一年下降了 13% 以上。沿海一些经济大省卖地收入跌幅超过 15%， 这种断崖式下跌对地方政府财政是毁灭性的。原来指着卖地还债搞建设，现在钱没了，很多地方财政捉襟见肘，甚至连公务员工资、基本民生支出都面临压力。财政缺口摆在眼前，不补不行。开源节流是常识，节流方面，地方政府其实很难大幅削减支出，那就只能开源，从别的地方找钱。而最大的2块钱在钱袋子在哪？一个是居民的工资收入，一个是居民的房产财富。巧得很，2025年下半年，中国政府就在这2块同时出手了。首先是针对工资收入的全民社保收割。就在我们热议房东税的同时，另一项重大新规在9月1日落地，要求所有用人单位必须为职工缴纳五险一金，任何不缴社保的私下约定统统无效。最高人民法院发布的新司法解释明确，过去很多企业跟员工协议只发现金不缴社保的做法不算数，员工日后依然可以追诉单位补缴社保费，这等于变相强制所有企业、商户、雇主都要把社会保险费补齐。而社保费本质上是一种准税收，企业和职工都得出钱。过去中小企业为了节省成本，经常少缴或不缴，如今法律堵死漏洞，谁也别想逃。许多企业主哀叹，这下人力成本至少增加30%，压力山大。也就是说，在工薪领域，官方已经挥舞镰刀开始全覆盖式收割，预计能给社保基金带来巨额现金流入。紧接着就是对房产领域下手，也就是我们讨论的租赁备案征税。这2招前后脚推出，颇有左右开弓、双管齐下的意味，因此才有人形象地称之为联合收割机模式。政府开动一台大型收割机，一边割劳动者的韭菜，社保强缴，一边割房东的韭菜，租金税收，同步进行，提高效率。在经济下行、税源枯竭之际，这种竭泽而渔式的揽财手段似乎成了当局的不二选择。当然，政府不可能公开承认我缺钱，所以要搜刮民脂民膏。相反，他们往往把政策包装得冠冕堂皇，比如社保新规说是为了保障劳工权益，不能让员工放弃社保；房屋租赁备案则说是为了保护租客权利，规范市场。出发点都很高尚，落脚点却是钱。诚然，这些政策在某种程度上确实有利于公平和秩序，但时机之巧，力度之大，很难不让人生疑。为什么偏偏选在此时，一次性把所有账都算清？回看过去几年，中国当局其实早有推动房地产税以及全面社保缴纳的打算，但一直瞻前顾后。2021年全国人大授权开展房产税试点，结果遇上楼市下行就搁置了，社保费征收也几度松紧摇摆。但如今经济与财政压力已到山穷水尽地步，不得不出手了。于是我们看到，先是房产证书到期补费，继而社保强制缴纳，再来租赁税收规范，一项接一项，把过去没收齐的钱全力往兜里收。这一系列动作加在一起，
不正像一台全方位运转的联合收割机，在各个领域同时开工吗？也许有人会问，政府真能从房东身上割出很多油水吗？单看目前2%、5%的小税率，好像也收不了多少。可别忘了，关键在于基数。中国的民间住房空置和对外出租量极为可观，特别是1线、2线城市，有无数套闲置房被用来当二房东、长租公寓经营，还有许多个人手上好几套房产，每月稳稳收租，作为财富性收入。这块盘子过去几乎没怎么被税收触及，一旦全面打开，哪怕只收个几个点，也可能是天文数字。更何况，税率只是起点，不是终点。今天官方摆出一副好心肠，说只象征性收一点，明天要是财政更困难了，把优惠一撤，按正常税率来，房东们可能就要吐血了。举个极端例子，如果完全按照现行税法不打折，个人租赁住房理论上需要缴纳约 15% 甚至更高的税，增值税 5% 加房产税 4% 加个税 10% 等，还不算附加。当然，目前政府暂不敢一下子征那么高，不然市场肯定炸锅，但慢慢加码却是大概率事件。一开始可能象征收个1到 2%， 然后逐步提高到 5%、8%， 让你温水煮青蛙。等你回过神，可能房租里每收到10元就得割走1、2元上缴。那些在房地产盛宴中积累多套房的所谓包租公、包租婆，恐怕难逃被割韭菜的命运。这里就牵涉到一个更宏大的话题，中国未来的税制走向。长期以来，中国缺乏对私人财富的直接税，房地产泡沫又造就大批资产富裕的中产阶层，甚至炒房客。以前政府懒得碰他们，是因为卖地就能赚大钱，没必要开罪千万房产持有者去收他们的税。但现在靠土地发财的老路走不通了，向存量财富开刀就成了迟早的选项。在西方国家，房产税、资本利得税乃至遗产税都是常见税种，中国过去几乎都没有。可以预见，未来这些东西一样会一个个来，只是时间问题。而房东税风波正是风向标之一，从对租金下手开始试水，慢慢延伸到对持有多套房的人征房产税，甚至对全球资产征税。实际上，最近已有外媒报道，中国税务部门在催缴富人的海外投资所得税。很多富人收到电话短信提醒报税，甚至开始考虑撤资海外。当局充实国库的决心和能力已经逐渐展现无疑。那么这一系列收割会带来什么后果？短期看，也许并不会引发特别剧烈的震荡，毕竟官方会有节奏的推进，打一棒给个甜枣。比如前面说的免税鼓励备案就是甜枣。许多遵纪守法的房东可能也会想，交点税也未尝不可，反正还能转嫁给租客。租客呢，眼前或许感受不强烈，毕竟各地政府也不希望因税导致房租立刻大涨，那样民怨沸腾就得不偿失。所以更可能的操作是潜移默化，税收成本慢慢隐含进租金涨幅里，让你觉得只是市场因素涨价，而非税收所致。然而长远看，这些措施都是在给市场增加摩擦和负担，效果很可能适得其反。比如社保强缴，就可能导致中小企业因成本上升而裁员或倒闭，从业者失业率上升，劳动参与率下降，整体经济活力受损。房东税方面，如果真开始落实征收，不排除一些房东选择退出租赁市场，有的人干脆把多余房产卖掉，反正留着要交税，不如趁早变现，增加二手房抛售压力。有的人可能选择把房子闲置，不租了以避税，反正不少。中国人买房本来就不指望租金回报，只图升值和保值。如果出现房源供给减少或者租金上扬，反而伤害了那些真的需要靠租房居住的新市民、年轻人，这与政府鼓励租赁的初衷背道而驰。更微妙的是，收税意味着政府和无数个体房东产生直接利益冲突。以前房东和政府没什么纠葛，现在每个月都牵涉钱，矛盾增加了。经济不景气时，政府还要跟老百姓锱铢必较，长远来看，或许将积累更多怨气。当年美国独立战争都有句老话 ，No taxation without representation， 没有代表权就不纳税。当人民觉得被过度搜刮而缺乏话语权时，稳定也会出问题。
当然，中国情况复杂，百姓大多逆来顺受，但假以时日，压力总会积聚。总的来说，这场房东税风波虽然表面上被官方一句假的给压下去了，但谣言的背后往往藏着真相的影子。正如那句网言，每一次辟谣都是对未来某种可能的预告。房东税或许现在未立即全面开征，但它迟早会以某种形式到来。也许名称不叫房东税，但本质就是向房屋持有者、受益者收取更多财政贡献。今天是一套房租金的小税，明天可能就是多套房产的持有税，再往后甚至有其他五花八门的税负落到资产阶层肩上。对普通打工者而言，社保强制缴纳已经让你现实感受到一部分薪资变少。对有房族而言，租赁纳税只是开始。如果未来房产税大网撒开，每年按房价百分比缴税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并非替某些投机炒房的既得利益者喊冤。事实上，中国的高房价、高空置率，长期来看也需要通过税收杠杆来调节，打击炒房，鼓励释放住房资源，让居住回归居住属性，这些都有其正面意义。但问题在于，当一项政策的出发点更多是为了财政填窟窿，而非纯粹的市场良性引导时，其效果往往会变形。就像现在，人们质疑房东税，不是不愿意承担义务，而是担心政府这一收并非为市场健康，而更像饮鸩止渴。当整台联合收割机开动起来，无论你是上班拿工资，还是当房东收租金，亦或做点小生意，都会觉得被割了一茬又一茬。长远看，居民手中可支配收入减少，消费更疲软，经济增长又如何恢复？这些深层次矛盾是简单一句不加税所能遮盖的吗？最后，我们回到那个耐人寻味的时刻，2025年9月15日，这天住房租赁条例将尘埃落定施行。我们或许不会看到什么房东扎堆排队缴税的戏剧场景，也不会立刻听闻谁因不交房东税被处罚。表面上一切可能平静过渡，就像官方希望的那样。你看，只是规范管理而已，并没有对房东动刀嘛。但是请记住，历史的大戏从来都是一幕幕铺垫的。备案制度推行后，也许1年、2年，当局掌握了足够的租赁市场数据，找准了时机，就会悄然调高税收要求，或者扩大征税范围。到那时，再回头看今天的辟谣，或许只是一则善意的谎言，为的是平稳开局。中国俗话说，慢刀子割肉最痛。当前这一刀可能不快不重，但持续的割突才是关键。因此，我们要对房东税这件事保持高度关注，不仅关注其眼前真假，更关注其未来走向。对普通人来说，也许改变不了大趋势，但提早做好心理准备和应对措施总是好的。如果你是房东，今后要学会计算缴税后的收益，调整自己的资产配置。如果你是租客，也要密切留意租金走势，必要时提前与房东沟通，签长约锁定价格。毕竟经济风暴来袭时，每个人都难独善其身，谣言止于智者，但真相源于洞察。希望通过今天的深入分析，让大家看清楚房东税传闻背后的大背景和大趋势。当下一片辟谣声中，我们听见远处隐隐传来收割机的轰鸣。也许暴风雨不会今天降临，但乌云已在天边聚集。我们不制造恐慌，但也绝不天真盲信。正所谓别信辟谣，就是提醒大家擦亮眼睛。政府说的不一定假，但没说的那部分往往才更重要。好了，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里。中国房东税真的要来了，有多狠？暂时看也许没想象中那么狠，但长远看绝对不会善良。只有深入理解其背后的逻辑和走势，我们才能在这场联合收割的时代巨变中尽可能保护好自己。